那今天陈生部长所创下的历史，不只是台湾的历史的新页，是国际所有国家对我们台湾比起大拇指说赞的历史的功业。这个历史写下了所有我们之间防疫的经验，防疫成功道路未捷径，但司法所有的民众能够吸取的是台湾的经验。这个马公楼归功于陈部长率领台湾大将创下了历史功业，再次代表台湾市议会。